每天一点心理学，了解自己，看见他人。你好，这里是心灵时空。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是，为什么他的独占欲这么强。今天我有一个朋友跟我说，他最近才知道，原来他之前一直理解错了他老公的意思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我这个朋友各方面都很优秀，结婚之后跟公婆相处的也非常好，甚至家里的饭菜现在也多以她的口味为主。她老公看到了，每次都会说，爸妈现在眼里只有儿媳妇，没有我这个儿子了。平时老公也经常跟她说，你看爸妈对你多好。她之前以为这些话是老公在暗示她要学会感恩，对公婆孝顺，所以她每次的回应都是，我知道啊，我对爸妈也很好啊。但是上一次老公突然就因为婆婆给她织围巾而大发雷霆，弄了半天她才明白，原来老公一直在嫉妒她。她觉得结婚之后父母对自己没有以前好了，现在都是听儿媳妇的话，所以吃醋了。这样的情况说实话很少见的，对于独占欲有的是能够理解的，比如男生希望女朋友跟别的异性都保持距离，或者孩子不希望父母对别的小朋友也特别好等等。但是有的独占欲就有一点过强过剩了，就比如我朋友的丈夫一样。那为什么他们会这样呢？今天我来给大家分析一下原因。第一，首先独占欲过强的人内心一般都比较自卑，他很害怕别人夺走他的东西，不管是爱情、友情还是亲情。那为什么他会觉得别人会夺走，或者说能夺走呢？归根结底是他对自己的不自信。他觉得他现在拥有的是基于一时偶然，或者是某种机缘巧合，不是靠他个人能力或者是自身魅力获得的。如果不看紧一点，那迟早会失去。这种认知有的是正确的，但有的却是他们自己的个人偏见。其次，独占欲过强的人拥有的爱不够多。我这么举一个例子吧，假设你有10个好朋友，其中有一个好朋友有其他的好友，他经常和那些好友玩，你会吃醋吗？我想你可能根本就不太注意到这件事，每天那么忙，你拥有的也足够多，根本就不会介意这件事。但是如果你十几年来只有一个好朋友，他是你唯一的精神寄托，然后你发现对方并不是只有你，他呼朋唤友，你只是众人中的一个，这时候你就会有很强的失落感。拥有的不够多，所以才会牢牢抓住仅有的，不允许任何人来分享。最后，独占欲过强的人一般安全感都不太够，只要你是他认定的对象，他就不允许你对其他人好。如果你做了，那么他就会认为你背弃了他，然后跟你吵闹发脾气，不管你如何解释他都听不进去。比如你拥有一个独占欲过强的男朋友，你可能只是跟异性同事正常的聊两句，他都会大吃飞醋，并且在行为上控制你。他这样其实是不相信你，不相信你们的感情，也不相信他自己。他的安全感是很缺乏的，即便他表面奇壮如牛，但他内心是空虚的。遇到这样的人，你不要去逃避，也不要一味地迁就他。你可以跟他多交流，多沟通，让他知道他在你心里的位置，让他能够更自信一点，更有安全感一点。可如果他一直都固执己见，那你可以先放弃在乎他的感受，做好自己，冷处理一阵，让他学会自我反省，自我改变。记住，任何时候我们都不要因为他人的问题而困扰自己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内容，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心灵时空，